没啥感觉，关键是啥呢？我这在上，他这在下，就一个高调，一个低调，不合拍儿，像那个秤杆子似的。我这头是高，他那头低，就说啥呢？他比较居家型的，我真是唱戏的不看剧本，属实离谱啊！别人上台相亲都是看个头长相，咱大爷倒好，一听到大妈唱歌跑调，转头就来了句：“他唱歌跑调，我俩不合适。”属实是长见识了啊！这是我的作品，这是在那个参加那个吉林市艺术中心演展示，这都有，那也是上秋山水画啊，山水画，黄山松。这个是中国画，这江山如画。这是2013年吉林市曲艺界牡丹江大赛，完了曲艺家给命名的，民间艺术家就是经常活跃在吉林市各大的舞台呗，松江大剧院了，松花江那个人民大剧院了，这吉林市最大的那个舞台了。这民间艺术家的称号给的是你曲艺界这些曲艺界。对。那跟你这画画和书法那没那不搭，这是曲艺，就是我在曲艺表演，我爱表演说相声。天空一声巨响，咱大爷闪亮登场。喜鹊进来好事必来，红衣配白裤，你不服我也最酷。红娘一进门就被大爷的装扮惊到了，一问下来才知道，原来咱大爷是正儿八经的艺术家，不光画的一手好画在各地参展，而且戏曲话剧也是登的上台面的，属实是飞机上打点滴，水平高啊。你生活的一大部分，所有部分都是这些对曲艺爱好。对，那平时的生活呢？我总找朋友吃饭，得有单子啊。什么写的菜单啊？菜单儿，你得把菜都准备好的。泛黄了。那都这多少年了？什么生活菜？我参加人谁？这是2021年的，知道哪年的来的，干啥来了？这都大家都能帮着回忆一下子。你看同学的哪都有，黄瓜、香辣、鸡翅、猪手。烧豆角，我的瘤子，那就是说让大家有个回忆嘛。那另外说这种友情是难忘的，再说也勾起我的回忆。你想保留下来？对。啊，然后回忆。对，所以说我就说啥意思呢？就是我这人，跟大家是总是不把自己摆放在孤独的世界里头，与人与情。与友都相互沟通。都说文人墨客的兴趣爱好都和咱们普通老百姓大相径庭，大爷倒是一点没个架子，直呼自个没事就和朋友喝酒吃肉，没事吹吹牛皮打打旺，有事上台哼一嗓子，就看人家纸条上写的香辣鸡翅烧豆角，咱都能体会到人家聚会时的热闹场面啊。这是啥设备呀？姨呀，这哎呀，就是自由自乐，就是自己闲着没事自己唱歌，跟自己那个欣赏唱歌啊。真的有，这是麦克风话筒，这是耳机子，灯，一边调声卡一边有感觉，就对这个挺有兴趣。都是网络歌曲，网络歌曲，这就是声卡，每回唱歌我都听。我是瓦工。瓦工？乍一听不像女的干的活是吧？我愿意干呢，完而且还技术表演赛啥的，还曾经还得过奖。一天最多能去3000多。啊，可能干了那个。我就乐意出力，乐意干活，完了外面挣的还多。不服啊，啥都想要那啥，那就是班儿班的别落下呗。人家都一人就是不管干啥活，人家都能干，咱们也得照样啊。咱不是说特意跟你比，咱就都是说的一趟线上的，你干多少我也得。不比你多，我也不能比你少，就总有那个心理。天空两声巨响，咱大妈闪亮登场，真是端午节吃粽子，皆大欢喜啊！大爷在艺术造诣上不可谓不高，咱本来还好奇节目组怎么给大爷找一个门当户对的呢，没想到红娘一进门就看到大妈桌子上的电脑和直播设备，大妈直言自个喜欢唱歌跳舞，这简直就是和大爷专业对口啊！是，我给你。哎呦天，人家费这心呢！哎呀妈，你都来了。先，咱们说后续如何，那是后话。现在咱把身体保养好，哎呀，才有人生的未来。谢谢。不会说，不会说。这香蕉是有香蕉的意义啊。
用心相识，嗯，用情相交，顾名思义叫相交，啊，真有文化呀！别的不买，买这个香蕉，嗯，意思。嗯，名儿也好听哈。嗯，村民福今天就是挺用心的，嗯，人家有诚意来，就是别管东西多少哈，那，是一个心意。我先给你俩介绍介绍啊。行。我姓崔，崔喜凤。崔喜凤姨，今年小五岁，今年66，属狗的。啊。对，我中华人民共和国注册商标马中宝，世界互联网宝马。哎呀。身高1.72米，体重132。哎呀，鞋穿的是40，男。这我咋没听说过？这怎么什么意思？注册商标马中宝。注册商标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户口本不注册商标吗？哎，马中宝，世界互联网宝马那网名不都是世界互联网？我这上台介绍都这么介绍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看来是老练，真是乌龟半走读，憋不住笑了啊！咱可真是没想到，大爷的见面开场白竟然会这么的别具一格啊！名字称作注册商标，网名为世界互联网，这一阵骚操作整下来，不光红娘听的是一愣一愣的，大妈都彻底蒙圈了啊，也只能在旁边尴尬的笑笑了啊。挺懂礼貌的，挺有外面的，挺真诚的呗。对，你看叔时髦不？你看他的穿戴，是不是？天天的，不是说今天相亲的穿这个，也不过年，平常就这样。表里如一，你就是说这一种精气神儿，就给别人看就是精气神儿，就能掌握到自己的细微之处，能看出你对人生的追求和这个想法，你就是这是关键。这你多精神呢，老头儿要再不打扮，那不更老了吗？但是人家还挺精神的，虽然年龄也不是问题，人家主要是看人的气质，是不？真是过年娶媳妇好上加好啊，大妈刚见面时就觉得大爷长相好，人也精神气质也佳，两人刚坐下身，红娘就开始了牵线搭桥，询问大妈打扮是否时髦，一听到有人夸咱自己，大爷算是彻底飞上天了，直呼细微之处见风范，逃离之忧定乾坤，夸一句还真支棱起来了啊。那还有那啥呢，直播呢哈，那是跟自己直播，不敢见人，那也可以直播，你这都是具备呀。是白瞎那玩意儿了，就自己播自己看，自己欣赏。你得充分利用，就自我欣赏。充分利用这玩意儿，业余时间把自己搞得愉悦一些，心情好一些，比你化妆品抹上都强。心态一好就年轻。对，原先我们是二青局宣传队的，就是有这个精神头的呢，还有这爱好的人呢，就聚在一块儿，完成立这么一个曲艺团，完就演的呢都是公益性的，给大家带来快乐，给自己带来愉悦呗，就是这样的，开心自己，快乐他人。对，就这个团体可多了。对，姨其实也喜欢这方面的活动。也是喜欢唱歌。两人的说话间，大爷的眼睛也是一点都没闲着，东瞟一眼西看一下，一下就发现了大妈的直播娱乐设备，这提到自己擅长的领域，大爷也是直呼自个的演出，完全就是为了给人带来快乐，这兴趣爱好一结合，那看这么亲事指定是有戏啊。红淋淋的曾经相爱过，卿卿我我变成了传说，红尘中有你也有我，让我唱一首爱你的歌。但你刚才唱声音有点低了，压了。那你起低了，我要是往上挑，挑上去的，那你没按着词儿走，你就自由发挥了。对，整那个词儿你也没瞅词儿，你也没跟词。你也没跟词儿一起走啊，知道那意思。你也没跟词儿走，你就跟那调儿，就是抢马了。这节奏没踩对点儿。对，没踩在字儿上，人那字儿是节奏感非常慢。还真别说啊，大妈上身粉红大衣一抹白，两人就这么站到电脑前，嘴里哼唱着撩人的情歌，这小氛围一下就上来了啊。本以为两人搭扮合上后，感情会逐渐升温，更进一步。哪成想大爷一坐下身就挑起了毛病，直呼大妈调子低了，节奏慢了，整得人家也是一脸的尴尬。没啥感觉，关键是啥呢？我这在上，他这在下，就一个高调，一个低调的。
不合拍的，像那个秤杆子似的，我这头是高，他那头是低，就说啥呢？他比较居家型的，我这跟你说，你这跟你要过日子，那是里里外外的，那是行家里手，这一点咱们太兄母说话，最好找一个就挺喜欢这个文艺的哈。怎么好像按照搭档找搭档的标准在找老伴儿呢？不是，那起码你就爱好是同步的。我明白意思。对，是你说是不是应该能支持，都是寻找快乐型的。哎，你跟我的标准不一样。哎，也是祝你早日找着合适的伴侣，互相祝福吧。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不相逢，咱看这么亲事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。说起四个对大妈的印象，本以为人家会对大妈的相貌身材做出点评，哪成想人家直接来了句两人唱歌调一个高一个低，给红娘也是整得说不出话，合着人家这是图唱歌不是图过日子的。